解释为世人不知道的关于某人的事迹，多指于不正式的记载事迹，也是指独特的事件，可以是观察者非常感兴趣的有意义的事件。那轶事记录法呢？它是由日记记录法前身引申过来的。那轶事记录法的定义呢，就是说观察者将自己感兴趣的，并且认为是有价值、有意义的，因为我们是幼儿行为观察嘛，有意义的儿童行为的反应，以及可表现学前儿童个性的行为事件，用叙述的语言随时记录下来，供儿童分析的一种行为所用的观察方法。这是轶事记录法的优点，哦，不是，对不起，这是轶事记录法的定义。然后我现在要讲轶事记录法的优缺点。轶事记录法，它的优点，因为它前身是根据日记记录法引申过来的，所以它具有简单、方便和灵活，且不受条件限制的一些优点。在轶事法记录中，书上它是有举一个例子哈，就是说一个教师在观察小琴小朋友在家休息7天之后，再回到幼儿园的一系列表现，以及他完成这些表现的一些记录。所以轶事记录法虽然简单，等一下，所以轶事记录法能够提供教师了解儿童行为的详细资料，帮助幼儿了解儿童的个性特征，了解他们更好的成长。那记录下来是有资料的，然后轶事记录法呢，记录的资料比较清晰，后续是可以为以后的教师提供案例的，供后续的教师为幼儿的发展提供一些事件。然后但是因为它有这些优点在，所以说轶事记录法它是根据人的行为记录下来的。我们记录的时候啊，首先是要快速的把事情准确的记录下来，要根据事件发生的先后顺序。所以它的不足就是呢，它很容易受到个人的偏见影响，而选择去记录。那这种偏见呢，往往是因为观察者的好恶引起的。就比如说，你作为一个教师，你去观察幼儿，你一定要站在那个中立的角度去观察一个幼儿，不能说你刚开始对这个幼儿有一些偏见，然后他的一些行为你就描述的有一些偏差，这样是不好的。第二，那我们文件理解下来，那1000个人当中有1000个哈姆雷特，对吧？那作为阅读这个材料的人，在理解上也会出现一定的偏差和错误，这是轶事记录法的缺点。所以我们在运用轶事记录法的时候呢，要保证它的客观性，要尽可能迅速的将事件按照事件发生的行为顺序进行记录，然后在语言上呢，要清晰易懂，要平实实在准确，要尽量避免运用一些什么歇后语啊或者一些成语，那样后面的人去理解这个的时候都是不太好理解的。以上就是我的轶事记录法。